老王，搞个盘子张脸，那个蒜蓉呗。啥叫蒜蓉？蟹味蒜蓉。用完了吗？对，刚好。上次搞这个鱼没过分呢。没有。没吃啊。差不多豆子给它炸了，炸了我把鱼一炸，然后呢？差不多豆子了。对啊。还切的是吧？嗯。不上了，他这个反正等一下煮的。本来这个菜没什么盐，等一下还其他的菜。
拉宝这里，楼上楼下。